Hello， 宝子们，我又来了。今天给大家玩一个加了米粒的泥。哦，它还会掉米哎！给大家扎个饵，而且这个好香啊，有一股玉米的味道。 又香又好玩，大家有玩过这款泥吗？我感觉它特别的扎饵，比我之前玩过的几款都扎饵，好好玩啊！看看这个米粒泥能不能拉泡，给大家拉个泡吧。好像不行哦，再给大家拉一个。 好治愈啊，这个声音。今天就到这里啦，宝子们，下次再见。下次想看我玩什么泥的话，评论在下方哦，拜拜。